湾由水里直接民间这三乡镇的农民店家共同成立的直接农大，积极来推动着地方文史甲农村产业的小旅行，因争取经费开课，教导地方的乡亲安怎创造一个优质的导览员。 水里走读小台北的地方小旅行，经过几个月推广，游客反应特别好。唯有透过导览解说，才有办法让这一些景点内容可以更生动、更有趣，也能够带领游客更能够体验这些文化的差异。 由水里直接有民间的农民店家等等的业者共同成立的直接农大，积极向客委会争取经费，开办导览人员培训课程。导览之所以很重要，原因就是因为可以带领游客更快的从他们的导览去认识这个地方美丽的一些小细节。直接农大开办小旅行，嘛用心开课，培训在地优秀的导览人员，提升地方小旅行的品质。